所以大家要重视这些因果的东西啊，丝毫不爽。很多你们在座的是第一次听我讲课，那都觉得这个是不存在的，什么因啊果啊，有的还说我吃三斤肉怕什么，那我是很规矩吃三斤肉。这个有一次我去这个加拿大回来啊，那个回来之后呢，这个冰箱都空了，好久不在家，就是孩子一大堆，说买点新鲜鱼吧，那个带鱼，你们知道那个白带鱼啊，孩子喜欢吃，就去这个生葱超市买啊，这个挺新鲜的，我一看，哟，这个很新鲜，这个鳞都没掉一点，然后锃光瓦亮的，哎，那就给孩子买点吧，买点去抓它，啊，抓了几条要拿去给那边称啊，这抓的时候没事儿。往那儿一放说，哎，小弟帮我撑一下，哇，整个胳膊不能动弹了。这我就当然这个不昧因果啊，当然知道咋回事了。这你要吃我们的肉，那你可得帮我们的忙。啊，这一下一看，这还不是那有几条鱼，这无量无数的鱼虾这都来找上来了。啊，你这同类嘛，啊，虾这个虾兵蟹将对吧，这都来了。这个我就一看，我就赶紧念孔雀明王咒，因为孔雀明王咒一持念以后，这个冤亲债主不能讨债啊，这持也没用，他胳膊还是不能动，还是疼。那我后来这个就用退空性以后，这个念孔雀明王咒是自己要念，后来这个不好使就要退空性，退空性问他们，这个就是要跟人家灵通沟通，你不要看他们说，哎，那个鱼那个就那么小，它有什么灵啊？它跟人一样，万物皆有灵，你不要以为他们不是生命。这时我就问他们说，你们到底要什么才肯走？我说又不是我杀你们的，对不对啊？大不了我不买你们了。他们说别，你还是我们就找你帮忙的，你还把我们拿回去吃，然后但是事儿你得帮了啊。然后我说那你们要什么，他说阿弥陀佛，因为我们每次拜法会用的都是阿弥陀佛的这个叫西方极乐超度法啊。然后结果我说好，那我就给他念阿弥陀佛，念了三声唰，全部退出去了，胳膊马上就没有病了，马上就好了。这个叫不昧因果，大家要重视。所以当你哎突然腿胳膊不能动了，你怎么办？你或者是哪突然疼了一下，这些就是都是眼睛看不到的世界的东西找上来了。找上来了，那你要帮忙，你要帮忙。所以说大家要知道三净肉要不要超度？要啊。啊，所以是要不昧因果。我们身上的很多的病从哪里来的？病从什么入啊？对啦，所以是你们吃了多少众生肉，说这一生吃了多少众生肉，那你有没有办超度啊？有没有帮他们啊？你的家人呢？对不对？有的人这个长辈生病了，还拼命的买王八给他吃，买什么牛蛙给他吃，又是新鲜的牛蛙粥，又是新鲜的王八，说王八补得好啊，你们这叫山瑞啊，你们这不叫王八，那个叫河里的那个龟啊，河里的龟啊，那个东西吃的报复力特别强啊，因为他这个会修炼啊，你看他这个乌龟，他是一年不吃东西他还可以活，为什么？他这个你关在屋里他活不了，你放在池塘里他可以吸日精月华啊。他中午的时候你去那个放生池看，中午乌龟都在干啥？他不理你的，他就对着太阳那个小嘴就是吸气啊。晚上的十五的晚上，你去那个十五的前三后三七天，你去放生池，他都对着月亮在那吸这些东西。一个他，一个这个蛇啊，蛇这个甲鱼牛蛙啊，那么还有这个黄鳝泥鳅啊，这些都不可以吃。还有牛肉啊，牛肉为什么不可以吃啊？牛这个在我们的这个阎王的殿前守门的就是一个牛头，还有一个马面啊，马面就是马的肉，所以是人类是不吃马的肉了。现在是乱吃，什么把马肉掺到牛肉里卖，马肉掺到什么肉里卖啊，这乱吃。那人类是不吃马肉的。
那以前你像印度现在它保持着传承，它还不吃牛的啊，不可以杀牛的啊。但是我们后来受西方的影响，那么大量的吃牛肉啊，牛肉。但吃了牛肉，你到欧洲去看，很多人身上长那个，他们的皮肤很白，但是都是花斑，很像那个花斑牛的那个皮肤的颜色啊，所以是很多皮肤病，很多什么病就出来了。这个牛的这个报复力很强啊，很强。欢迎点赞、留言、分享，弘扬正法，广结善缘，功德无量。